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刚果金鲁本巴西，属于南半球。现在已经从夏天准备进入冬天，所以最近蚊子比较大。今年感冒了，来药店拿点药。这是黑人药店，这些药有印度的、欧洲的。这个药，你看药效还是比较浓，剂量比较大。效果还挺好的。现在在店里基本上就戴上口罩，然后呢，黑人的话就基本上不戴口罩，他们没有这个意思。大街上这下班了，大街上的黑人基本也不戴口罩。这边的疫情呢，就是说有，但是都不怎么在乎。像我们就为了他人的健康，还是戴上口罩，保护好自己。